儿这地方可多了过家街嘞。刚好把鱼嘛搂到你就要上菜接地了。家里放暖暖的你不收。就用下雨天接了嘛，太阳一出来不晒得到么嘞？哎呀，接这也麻烦了。走起来，走回。啊，走。哎呀，坐地下冰吧。冰了，你谁也坐下。我是先冰了。这点豆豆坐。那些10万上花的。今天没往味啊，这个水果，你抓这个地方饺子好吃。哎呀，好吃的东西就爱做嘛你。哎呀，这个东西越吃越香，再炒几灌上这糖醋。吃把这个叫时长了，这跟麻药包的味道一样。我跟你结婚的时候，麻药常可给咱们自己不吃的。这就是好吃。哎呀，吃饱了。这块吃嘛还有呢。这是鸡了，谁让你吃的啊？啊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给我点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